你有看过甜塔里面塞入青花椒，再配上台湾之花、香菜吗？而且它还是使用一只汤匙把所有青花椒、香菜、芋泥塔压出玫瑰花瓣，亲手自制塔皮。再来把打好的芋泥加入满满的青花椒，每一个芋泥塔都要有30公克。接着把挤好的芋泥弄成玫瑰花瓣，最后放上香菜与金箔，情人节专属的青花椒香菜芋泥塔完成。